十一，小王和女朋友约会，小王迟到了，女朋友等了很久，心里很生气。后来得知，小王是为了送一个迷路的老奶奶才耽误约会的。女朋友伤心的对朋友说：“小王为了一个老太婆把我给忘记了，他肯定不爱我。”朋友高兴的说。 他能对一个不相识的老奶奶这么关心，将来还能不爱你吗？小王和女朋友约会，上完来到干嘛的？那呀，请他的，上完吃大了，上完老家的，女朋友等了很久，干嘛的呀？假意上话的，心里很生气。 杨叔叔的。后来得知，那么第二嘞，上王是为了送一一个迷路的老奶奶，才耽误约会的。上王啊啊，男男表弟的，怕的要哦，我来不了了，我走完了。女朋友深深的对朋友说。 呃，都搞玛利亚啊，玩来比去，多的眼睛我表妹，少完为了一个老太婆，少完啊，发的了短的，把我给忘记了那个没话了，他肯定不爱我，都爱、啊、我欺负。朋友高声的说：“的眼睛啊，表明了表妹，他难道对一个不绅士的老奶奶这么关心？都啊啊！” သူနဲ့မတိရဲ့အဖွာတို့တော့မှတလောက်ကယူဆိုင်တာကျန်းလာဟိုင်းနန်ပူအိုက်နီမားနောက်ဆိုရင်နှင်းကိုမချစ်ပဲနေမလား